主料，高筋面粉200克，水120克，细砂糖6克，核桃仁55克，辅料，橄榄油6克，盐4克，酵母3克，准备时间1到2小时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，生核桃仁放入预热好175度的烤箱中层，烤8分钟左右，放凉后一半捣成粗粉末状，一半切成核桃颗粒。面包桶里倒入水、橄榄油、细砂糖、高筋面粉、盐、酵母、核桃仁，揉成面团至扩展阶段，倒入核桃颗粒，揉成面团，盖上保鲜膜，发酵40分钟左右，直到面团变成了 2.5倍大。发酵好的面团排气，等量分成6份，滚圆，松弛15分钟。取一个小面团，用擀面杖擀成椭圆形，从上至下卷起，边卷边把两边向中间收，收口捏紧，成橄榄形，依次做好，排在烤盘上。最后发酵至2倍大，用刀片在面团表面画3道口，放入预热好的烤箱，上下火185度的烤箱，烤15分钟左右，表面金黄色出炉。烹饪技巧：一核桃分成两份，一份捣成粗粉末，一份为颗粒，这样面包里带着核桃的香，还能吃到核桃颗粒，很美味。二，在表面豁口可以用刮胡刀片，比较好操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